大家好，我是苹果妹。今天呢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在 iPhone 上面录影的小技巧。随着 iPhone 每一代的更新呢，相机的功能可以说是越来越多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呢就特别把录影拉出来做一集小技巧。今天呢，我会教大家如何分辨在怎样情况下要用怎样的录影设定，还有一些非常简单的编辑技巧都会教给大家。首先呢，相机我们打开之后，一般来说都会停留在这个拍照的模式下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如果你很紧急需要录影的话呢，你可以直接长按这个拍照键，它就会开始录影了。那如果你要持续录下去的话呢，你就把它拖到右边的锁头这里，它就会持续的录下去了。除此之外呢，大部分的人应该就是会直接点选这个录影的模式，按下这个红色的按钮就会开始录影了。此外呢 ，iPhone 的2个音量键也可以当成是录影的按钮，就是你这样横着拿的时候呢，按其中一个，它就会开始录影了，然后再按一次呢，它就会停下来。再来呢，我们看一下录影它上面有哪一些设定可以选择。首先呢，右上角最基本的就是选择 4K HD， 还有它的帧率。那在怎样的情况会使用 4K 或者是 HD 呢？主要就是看你会不会后置，然后放大。会用到 4K 的话呢，主要有几个情况。第一个就是你可能要把它放到电视上面去看；第二个就是你事后在编辑的时候，你需要去裁切画面的话呢，用 4K 会比较好。像有的时候你事后想要来一个缩放的效果的话呢， 4K 就非常的好用。当然呢 4K 它的档案会比较大，所以要注意一下你的手机容量。那另外呢，右边的这个帧率代表是什么意思呢？帧率呢就是1秒钟它有几帧，那数字越高呢，代表它的画面越锐利。那数字越低呢，画面就会越柔和。那在 4K 的模式下呢，有3种帧率可以选择，就是24、30还有60。那我的影片呢，都是使用24来拍的。如果你今天是在户外啊，例如说遛小孩或遛狗之类，你要拍的话呢，就可以用30帧来拍，它的动作会比较锐利一点。那60帧会用在什么情况呢？如果你看过60帧的影片的话，你会觉得人的动作有一点不自然。就是会有一种太多的感觉，所以我拍60帧的时候，主要是会用来放慢。就是拍完之后呢，我就把速率调到40%，它就会变成24帧。或者是你今天要玩极限运动啊，动作非常快的那种的话呢，用60帧也是 OK 的。所以如果你只是普通记录生活的话呢，通常你就是调到 HD 30，这样就 OK 了。应该也是 iPhone 上面预设的设定，所以就是看你事后需不需要裁切，还有你的动作快慢来选择这个 HD 4K， 还有它的帧率。另外呢，在左边这边有一个 ProRes 的按钮，这个是这一次 iPhone 13 Pro 才有的一个功能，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讲到。再来呢，我们要讲到一个非常重要，而且很多人应该都会用到，就是放大缩小的功能。iPhone 录影，如果你要放大缩小的话呢，就是按下面这3个按钮；如果你要放大的话呢，就是按右边的这个3倍。然后按左边的 0.5 呢，它就会缩小，它就会变成画面比较大。此外呢，你也可以直接按住这个1。它就会有一个轮盘，你就可以去选择你的倍率要缩放到多少。你在录影的时候呢，就可以直接去放大缩小了。另外呢，你也可以按下录影键，然后同时放大缩小。就是你按下录影键的时候呢，你就往上拉，它就会放大；然后往下拉，它就会缩小。放开呢，它就会停止录影。那今天，例如说你在这个倍率，你想要直接回到1倍的话呢，你就直接点它，它就回到1倍了。下一个技巧呢，也是超级重要的，就是点击萤幕来对焦，还有调整白平衡。例如说今天呢，你在背光的状态下，或者是你在拍风景的时候，你想要对焦或者是调整白平衡到一个人的身上的话呢，你就在萤幕上面点击它。它就会自动去调整它的对焦了。另外呢，点击目标之后会出现这个黄色的框框，右边有一个太阳，上下拖移这个太阳呢，就可以针对你的主体来调整你的画面亮度。再下一个呢，我们来看慢动作的部分。慢动作要怎么使用呢？就是右上角也有一个帧率，那这个帧率你是可以调整120或240。那目前呢是还没有支援 4K 的部分。那120跟240要怎么选择呢？一样的，就是看你今天动作的快慢，还有你的光源如何。如果今天你的光源良好，例如说你在室外拍摄的话呢，要用到240也没有问题。那你拍完之后呢，就是可以放非常的慢。因为例如说你今天影片是24帧，然后你要用240来放慢的话，你就是1/10的速率，就是超级慢的意思。那120跟刚才我们讲过的60，其实用途是蛮像的，就是用来放慢，然后做一些特写等等的。然后在慢动作下呢，其实最棒的优点就是它可以消除你手晃的程
度，制造一种比较滑顺的运镜感。例如说，我今天呢按下录影键之后，我来特写一下这个糖果。录完之后，我们进到图库，接着我们按一下编辑。然后呢，你就会看到下面出现了这个横轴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是慢动作编辑的轨道，然后比较密的这个线呢，就是正常的速率，然后间隔比较宽的这个就是慢动作的地方。那前后有一个把手，我们就把它调到你想要慢动作的部分。那如果你想要调整开头跟结尾的话呢，就是上面这个前后2个把手，我们就可以去调整它的开头了，像这样子。完成编辑之后呢，就按右下角完成，像这样子就会是一个糖果的特写的画面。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这一次 iPhone 13系列才有的电影级模式。电影级模式呢，就是它会抓你的主体，然后去对背景进行虚化，就会制造出景深的效果。那这个效果呢，其实我觉得对于一般的手机来说，效果真的还不错。那在你开始拍之前呢，你就先按一下你想要拍摄的主角，然后它就会出现这个黄色的框框，它就开始追踪这个主体了。那在拍摄期间，如果你想要切换主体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直接点一下另外一个东西。拍完之后，我们进到图库这边呢，我们按一下编辑，就是右下角这边。这边你就会看到有一个黄色的横轴，这个就是电影级模式才有的编辑界面。这个黄色横轴呢，就是它对焦的主体，上面有几个点，就代表它切换过几次主体。如果它整条线都是白色，就代表说它这部影片里面没有主角。那今天例如说你想要在影片的这一个点切换主角的话呢，你就在画面上面直接按一下另外一个你想要对焦的点，它就会自己去抓那个主角。例如说它现在呢，黄色的铅笔有这个黄色的框框，那我按一下这个糖果，它就会自己跳过来了。接着你就看到下面这边呢，就会多出一个圆点，这个圆点就代表说是主角的切换。以此类推，你在同一部影片里面就可以切换非常多次。如果你想要取消的话呢，就按一下这个圆点，上面就会有一个垃圾桶的按键了。那如果你今天觉得这个背景虚化非常假，或者是有一些你不满意的地方，你想要调整的话呢，就可以按一下左上角的这个 F， 我们就可以去调整它景深的程度。按下去之后呢，下面就有这个横轴，我们就可以去调整。那最右边这边呢，就等于是它完全没有景深的效果，然后最左边呢，就是完全的景深虚化。大家就可以在这边感受一下，在什么数字下会比较自然，因为最左边的话会太夸张。完成之后呢，按一下右边的这个完成，这样子就 OK 了。再来呢，我们来讲一下普通影片的编辑方式。我们一样点到编辑里面，然后就像我刚才讲，如果你今天要剪裁啊，或是翻转之类的话呢，就按一下右边的这个按键。在这边呢，除了翻转之外，你也可以裁切，就是按一下右边的这个很多方块的地方。例如说今天呢，你想把它调整成9:16，或者是4:5，就看你想要上传的地方它的规格是怎样。例如说 Instagram 的 post 的话呢是正方形嘛，但是 Story 是9:16，或者是如果你今天是要上传到 YouTube 的话呢，就是横的，然后9:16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按钮，这边呢就是我们刚刚有讲过，如果你要调整开头跟结尾的话呢，就是在这边直接拖移这2个箭头，然后就会出现一个黄色的框框，这样子就可以调整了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，这边呢就是可以进行一些非常简单的后置，例如说你今天想要让它自动调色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按一下这个自动，它就会自动帮你修片。那如果你今天想要自己修的话呢，后面这边有非常多的设定可以调整，例如说你今天想要让它饱和度低一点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在这边稍微做一下调整，这样子。修完片之后呢，按一下右下角的完成。另外呢，还要教大家一个非常重要的小技巧，就是如何把你的原框照片变成来回播放或者是循环播放的影片。首先呢，我们去找到一张原框照片，要在哪里找呢？就是在相簿这里，相簿这边里面有一个原框照片的选项，点进去，接着随便选择一张之后呢，我们看到左边这边有一个原框照片按钮，我们点下去。这边它就会让你选择你想要循环播放或来回播放，甚至是长时间曝光。就是今天，例如说你在拍车轨啊，或者拍星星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直接用长时间曝光，它就会制造出光轨的效果。那今天例如说呢，我选择来回播放，它就会制造出这种感觉，那你就可以直接去 po Instagram 之类的。最后呢，我们来稍微讲一下13 Pro 系列的 ProRes 要怎么使用。ProRes 呢，主要都是一些专业人士在使用的，在 iPhone 上面拍完之后呢，他们就会传到电脑上面去做后置。那 ProRes 这种格式呢，它的影片压缩量是比较小的，所以它保留的东西非常的多，档案也非常的大。那如果你要使用的话呢，就是到设定里面，接着我们去找到相机，在这里。相机里面呢，第一个选项叫做格式，点开来，
点进来之后，你就会看到最下面有这个 Apple ProRes 的选项，把它打开之后呢，你在相机里面就会看到这个选项了。那在相机里面呢，如果你要拍 ProRes 的时候呢，你就是按一下左上角的这个按键，把它打开，那你就看到这边有一个最长录影时间。那因为它的档案真的非常的大，所以我这一台128GB 最多只能录23分钟。那例如说我们今天这样稍微录一下，录完之后呢，我们到相簿里面。你就会看到左上角这边呢有 ProRes 的标志，所以如果你今天刚好是拿 iPhone 13 Pro 系列的话呢，你可以把这个选项打开玩玩看咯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录影小技巧就到这边。如果你还有任何疑问或者是想要学的主题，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哦。我是苹果妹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